不过同时来关心的是哦，来看到是你刚刚提到这个三 Q 哥哦，这么多人都觉得是不是应该下架他？而国民党新北市议员林金杰之前表示说，如果基金党立委陈柏惟被罢免的话，下台后高雄市将替他来留个位置。高雄市长陈其迈现在澄清是假消息，不过林金杰呢反击了罢免案，在各地还有网络所引起的热度，认为是其来有自，因为过去有很多的民进党用人出奇都有潜力。网络对于陈柏惟的讨论有很多，对于民进党选出的任高官的也有很多，包含苏贞昌院长，包含陈其迈副院长，包含林佳龙交通部长，包含洪慈庸任这个立法院的最高顾问等等，都在网络引起很热烈的一个讨论。那么这个网友来讨论陈柏惟如果选出了回高雄会有位置坐，我觉得这个是其来有自，因为过去有这么多的案例，所以说在网络引起很多的讨论。我觉得我们回归事件的本质，陈柏惟驾驶逃逸以及在立法院的表现都让台中的民众深深不引以为然，所以说此次的罢免在 台中也相当的热。我觉得10月23号台中人会用他的睿智来做出很明确的一个选择了。